这是一个脂肪瘤，超声做出来的脂肪瘤，对吧？那么，这个脂肪瘤居然达到了7厘米啊，居然有这么大的一个脂肪瘤，因为他是有甲状腺癌，这是多少岁数啊？你57岁，甲状腺癌呢，这个去年做过手术，而且右侧肩胛，你看，所以这个也很难说到底是什么原因，脂肪瘤居然那么。我主要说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这是一个门诊没有门诊记录的，我最仇恨没有门诊记录这种行为。这个门诊记录没有，我就搞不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儿，对不对？然后问到底需不需要做手术？如果是脂肪瘤，那是对不对？这个如果不是太极端的情况，就不需要做手术。但问题到底是不是脂肪瘤？你判断脂肪瘤是由医生来判断，不是超声科的医生来判断。医生是根据综合情况来判断。说来说去就是你要触诊，然后触诊，然后同超声这个东西借鉴就是互相印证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对医生来讲，这是一个常识呀，对不对？没有，这是门诊病例，没有。反正我遇到这个门诊病例没有，就想控诉一下。这是一个病人，这是几号？9月1号，对吧？然后这又是一个没有门诊病例，他是有门诊病例，8月22号，他是有门诊病例，但这是个急诊，这样也没什么，就是咳嗽的意思。他咳嗽了，他要来急诊，8月22号急诊，但是呢，这个你看是空白，什么都没写，空白什么都没写也就算了，居然做了一个 CT，是不是8月22号？对不对？我们前面那个是8月22号吧？对呀，8月20号对得起来的呀。CT 现在就像吃那个家常便饭一样，CT 是一种重大检查，重大检查什么都没有，重大检查，门诊病历门急诊病历什么都没写。然后呢，这个咳嗽呢，应该说这个微小结节，两肺微小结节啊，这个胸膜局部增厚，这个可能咳嗽有点关系，像微小结节啊，这个应该是跟咳嗽没多大关系，对不对？这个年龄就不是就是49岁这个年龄呢，应该说，会有一些细小的结节，但是他说，当事人来问我，这个是要紧不要紧？这个结节这个事情，我又不能光凭影像来判断，门诊的病历本又没有什么内容都没写，所以反正我今天就是控诉，门诊病历又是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